瑶瑶，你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我交过10几个女朋友，暧昧的我都数不清了。他这个人桃花运太强了，好多女人都为他特别疯狂，有为他纹身的，有为他自杀的。经历过这么多女孩之后，发现跟他就最合适的。虽然说中间我们俩分过3次手，每次都是因为我又想让别的女孩，可是每次又发现最合适的还是他，所以每次又回来找他。人都说事不过3，前2次我都原谅他了，第3次他这回又回来找我，我的朋友都很鄙视我，他已经做到这样了，我要再原谅他，我自己都挺瞧不起我自己的。然后希望这次他还能原谅我，然后能再给我一次机会，然后我想踏踏实实的跟他好好在一起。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在我身旁，你的眼泪让我不敢开口讲。多情的你让我怎么再次的信任你？接下来让我们用掌声请出这对主人公，来，掌声有请。男主人公洋洋23岁，来自北京自由职业，大学专科毕业，收入不定。女主人公瑶瑶22岁，来自北京自由职业，大专学历，收入不定。有请为这2位。真的有人为他自杀过呀？有一个。结局呢？救回来呗。救回来了哈。对。你们俩谈了多久恋爱了？3年了，我们是大1刚开学的时候就开始交往，现在大学毕业了。大学同学。对。洋洋在这个小片里说到的，交了10几个女朋友，暧昧无数，是指这个期间呢，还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是从大学期间吧。你都知道哈？知道啊。还坚持着？不是，他每次都回来说的特别诚恳，觉得他这次跟以前绝对不一样了，会变化很多，然后每次都相信他了，但是最后还是跟别的女孩好了。在小片里你说到了再1再2不能再3，你这个1、2、3是说他在跟我交之前会有很多女朋友，然后跟我交之后出轨了有3次，就是跟别的女孩交了。大学1年级你们俩交往，在此之前你交往了10几个。对。这换得够快的了。还行吧。他当时身上的哪个特质吸引你了？就是觉得她当时挺漂亮的。刚开始我们俩认识的时候，是因为我宿舍一个哥们儿，他喜欢上我这女朋友了，然后让别人去要手机号去，然后别人都没要过来，然后就让我要去了。然后我第2天也要过来了，要过来之后，就是当天晚上他就约这女出来。出来一看就不是我，是我那宿舍那哥们儿，他后来再找我那哥们儿出来，就是说老问我怎么不来。他之前有一男朋友，然后后来来我们大学找的事儿，我那哥们儿就不敢去嘛，就让我去，然后我就去了。去了之后事儿解决了，然后我们俩当天晚上聊得挺晚的，然后在外面，然后就聊了聊，然后最后我们俩交了。你们俩交往之后，他有3次。对。这个3次你能给我讲一讲吗？第1次是我们俩交了1年半了，那时候已经天天吵架了，因为他每天都要上课，然后下课要做作业，反正就是一天都没时间陪我，我就特别受不了。当时他说要给我准备一惊喜，说要给我织围巾，然后他就天天去那店里边织嘛，自己不会织，结果跟那个卖围巾的小女孩俩人喜欢上了。就跟他老吵架那会儿，觉得他特别不懂事儿，因为那女的比我岁数大，然后我觉得比我岁数大应该挺懂事儿的。那天晚上吵挺厉害的，然后我就直接跟他分了，然后就跟那女的了。他当时就是坚决否认他喜欢上别的女孩。过了1个星期，我宿舍的一个朋友看到他跟一个女孩拉着手去超市，然后告诉我才知道他喜欢别的女孩了。然后又过了1个星期，我才知道那女孩就是织围巾的那个。你们俩什么时候又复合的呢？过了4、5个月，回来想找我，但是那时候我有男朋友了，他就没好意思跟我说。后来他又跟他的初恋2个人和好了，和好了之后又交了2、3个月，他又觉得跟初恋不合适了，然后又回来找我。他当时晚上跟我说的时候就说要跟我和好，我当时就跟我男朋友分了，就跟他和好了。然后第2天他告诉我说头1天喝了点酒，说后悔了，就后悔跟他女朋友分。然后我就明白什么意思了嘛，我就走了，他就跟他前女朋友又和好了。
第3次就是他跟那个女孩又交不下去，又回来找我。他跟那女孩跑了之后，我就一直就想，我什么时候如果他要能回来的话，肯定就还跟他好。然后最后他真的回来了，然后就和好了。和好了1天之后，他又跟我说，不能让我跟任何男的联系，包括 QQ、手机。还有一个特别好的姐们儿，但是他必须要跟那女的一块儿出去玩，而且我还不能跟着。我就觉得，但是这肯定是受不了，就是找茬就一定要分呗。然后结果就分手了。第2天，我的另外一个朋友就得到了消息，他跟他所谓的姐们儿俩人好上了。这是第3次。对，然后现在是过了2、3个月，他现在又回来了。我怎么说你好呢？我老觉得你特别像一个那个养羊的人，你知道吗？一个圈里全是自己的羊，啊，今天疼爱这只，明天疼爱那只，这还不肯杀，你知道吗？要不然你杀了再养新的，不杀啊留着，羊群一直就扩大。这大家听着都特别惊愕，你看大家那表情特惊愕。一会儿一个，一会儿一个，一会儿一个，一会儿一个。就因为这个，他好多朋友都对他都挺反感的了。我耐不住寂寞。那你现在这个人家拒绝你，你还想挽留是吧？是。那你告诉我，你比较了那么多了哈，他跟别人到底不一样的特质在哪儿？说实话，第一，她长得是这里面最漂亮的。第2是身材最好。第3是跟我有共同语言，然后平常能一块出去疯。反正我想找的女朋友类型。你每次说的都不一样，你之前说要找踏实的，现在又说要找能跟你玩得开的，我都不知道你到底喜欢什么样的。那会儿是那个想法，现在不是变了吗？那以后会不会还变呀？谁知道啊？就一般人要说这点事儿，这女孩子要真有感情，就开始流泪，男孩子真的特别亏欠。真的太多你们俩好像都很平静是吧？毕竟来回来去4次，他4次每次来看我，然后又每次又回来，他每次说的那些话都差不多，然后这是第4次，真的早就预料到了，然后也习惯了。你们俩有过大争吵吗？有。最严重到什么程度？最严重的就是打起来了。你们俩还打？对，然后最后我报警了。那么厉害啊，打的？他真打得我眼睛看不见东西。这么暴力啊？不是，他先打我，你知道吗？然后我就开始防卫，然后后来我就也不知道怎么了，就忍不下去了，然后就还手了，然后可能下手太重了，然后他就倒地下了，然后他就报警了。他又打你又花心，你还是离不开他。之前也交过男朋友，分了也就一段时间，可能1个星期就没有什么感觉了。但是跟他最长我们俩分了也将近1年了，但是还是他一回来还是跟以前的感觉一样。你交过多少男朋友啊？也将近10个了吧。你们俩都是阅尽人间无数啊。最后发现还是你们合适是吧？接下来我们听听专家老师们怎么看，有没有办法来帮助他们一起进入真心丘比特问卷。我觉得他们这个不是恋爱，是那种游戏那种感觉，好像还没有定性。我觉得。但我跟您的观点可能有点不同，就是说，我觉得呢，中学，首先中学，我认为不能算早恋。但我觉得他这个大学呢可以多谈一些恋爱，但是呢，对，这在过程当中就能知道自己到底是怎么回事了，对吧？要先摔跤是吧？对。我跟你的看法还是不一样，我觉得这个年龄没有定性，还不到谈恋爱的时候。这么小的孩子吧，你谈恋爱，如果说有一个那种像他们俩这种感情啊，其实他们俩心里都有对方，但是那种伤害就是能不能承受得了？就这个年龄，像刚才瑶瑶说了，有的女孩为他自杀呀，或者什么样的，其实我很怕的就是这个，因为他们心理承受能力还没有到那个阶段。那女孩为什么为你自杀呀？她就喜欢我呗，不想跟我分，但是我是实在受不了了，老因为小事吵，然后我觉得没必要了，然后我跟她分了，分了之后她就受不了了，然后就在那闹自杀。你不害怕呀？还行吧。如果说一次又一次的背叛，一次又一次的回归，一次又一次的否定和一次又一次的肯定，是因为男孩的不成熟的表现，那我们想说，他们的这反反复复将成为他们爱情道路历史上最宝贵的财富。因为他们在经过了之后才知道自己该珍惜的是什么，最重要的是什么。但我们所看到的不是这样，因为女孩的每一次的被动选择，所以使她成为男孩心目当中独一无二的备用人选。有一点让我非常的震惊的是，当赵川老师在说到男孩谈了多少个女朋友，有多少人为你自杀的时候，男孩所表现的是低头的浅笑，
甚至有点沾沾的自喜，却没有丝毫的羞耻之心。而女孩也是那种麻木的浅笑，而却没有那种伤心的神情。我不知道是因为这个伤心伤得太多次了，已经麻木了，还是从来都没有自省过。我们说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女孩的可怜之处恰恰在于她爱的没有自我，她的遭恨的地方就是在于她一次又一次的没有原则的包容对方。而反过来，可恨之人也有可怜之处，就比如说男孩，他同样是没有自我意识的，没有自我意识当然就不可能会有真情实感，所以每次都玩。两个都没有自我意识的人，要么就一起抱着下地狱，不要去害别人，要么就好好的清醒自己，来面对彼此的对我和将来的人生。涂老师的话有一个核心，如果你们对自己还负责任的话，就要清醒过来，先找到我是谁，我要的是什么样的情感，然后再去面对对方或者面对彼此。接下来我们听听他们的家人是怎么说的。来，踏浪旁观者清。今天是洋洋的妈妈来了是吧？洋洋是我从小给惯坏了啊。但是呢，洋洋这孩子确实有点淘气，我觉得他本质不坏。啊。瑶瑶呢，我是真心喜欢。不管他往家带多少个女孩子啊，我就认准瑶瑶是我未来的儿媳妇儿。你就认他？对。那他带其他的女朋友回家的时候，您的态度是？反对态度，我都不理。从现在开始，我要好好的管教他，让他对瑶瑶好。我真心希望他俩能走在一起。不是，你觉得管得住吗？我管不住，还有他爸爸。怕他们吗？我怕我爸。我想问一下洋洋的妈妈，也许在所有场上的人，在面对这个问题的时候，只有我一个人的这个神情是最严肃的。好像觉得这是一件很大的事儿一样。也许只有我的口吻是责备的，或者是比较重的口吻去说对方。其实我不想这样去讨论这样的一个问题，我更加希望像现在这样和谐的气氛，大家都抱着微笑的气氛来谈这个问题。但也许有的时候就是因为我们对于这种问题太过于纵容了，才会导致刚才场上的这种所谓面对彼此之间这种荒诞的这种爱情经历的那种纵容。我们可以看到洋洋的妈妈作为一个母亲的那种慈爱的目光。我想请问您在教育儿子的过程当中，您永远都是这样的一副表情吗？不是，我在家。您有过严肃的表情和严厉的苛责吗？有，他不听话的时候，有时候我也打他2巴掌。我想说的是，有的时候啊，有些事情可以一笑而过，包括像有一些母亲或者是父亲，自己的儿子长得又高又帅，特招女孩喜欢，骄傲。父母的也挺骄傲的，但我们的骄傲有的时候就使我们忽视了这个问题的存在。我刚才所说的这个问题，两个人都没有自我的清醒认识。其实，在伤害对方的过程当中，走了人生一大圈之后，发现自己是最可怜的人，你知道吗？所以我们应该对这个问题严肃起来。但我是觉得，就是在他们一个22岁，一个23岁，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让他现在就能醒悟，不可能的，必须得经过经历。一个11次，一个10次，难道到现在都没有些许的沉淀吗？都没有吗？现在23、24还小了吗？穆言老师，您这样的纵容也不行。他们跟咱们那时候不一样，咱们那时候可能有2、3次就沉淀出来了。他们这环境，我觉得可能得来个10。在我们的舞台上，有很多跟他们同年龄的人很重情重义。我们不能这样微笑的去看待这种问题。很多这样的年轻故事，让我们催人泪下，让我们每次都感动。有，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同样的年龄会有不同的选择、不同的表现呢？但是问题就是说，责任跟道德是需要的，但是你这时候你拿着这个责任和道德的大棒去打他们，是打不醒他们的。问题是我们没有打他们，是希望他们自省，是帮助他们。其实我倒觉得，我们在这儿一个争论是要给什么人听的哈？一个是家长听，一个是给我们的老师们听。我们确实在这方面我们缺失了。对，就是面对这么快的社会进步，我们的家长不知道怎么面对我们的孩子，怎么去跟我们的孩子说情感应该是什么样的。洋洋和瑶瑶可能要明白一点，在主观上面该找一找自我了，该有一个自省了，对不对？妈妈还有话跟儿子说吗？洋洋，收收心好吗？别再跟其他的女孩子有过近的交往了。好，下面有一个时段是你们自己的一个表白时段。我想与其说是向对方表白，不如今天给自己内心做一个表白。我们如何来面对自己？来，我们一起进入黄金60秒。
经历了这么多事儿，交了那么多女朋友，其实也考虑明白了，我也知道谁是适合我的，谁是跟我不可能的。其实每次我心里最心底的人真的是你。我不管说怎么着，当时跟别的女孩在一起，怎么笑也好，或者玩也好，闹也好，但是一冷静下来的情况下，我真的是做梦都能想到你。然后这是咱俩以前在一块儿的时候，以前照的照片，我把这个当电脑桌面了，每次看它就感触挺深的吧，老想到以前在一块儿的那些日子。那会儿咱俩在大学一块儿放孔明灯，在上面写满了各式各样的甜蜜的话。我考虑明白了，真的是特别特别爱你，希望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因为这真的是第4次了，虽然我觉得我是早就料到了你会回来，但是真的导演面前了还是挺犹豫的，因为之前都是他妈妈对我都特别好，我跟他妈妈关系都特别好。有一回我东西钱包都丢了，是他妈妈就是大远给我送钱过来，然后晚上回不去，妈妈就让我去他们家住。我就觉得有这么好的阿姨也不容易，然后他毕竟我们俩交这么长时间了，我觉得不想轻易放弃这机会，我就觉得可能会好吧，但是我真的不确定了现在。时间到了哈。我才真正看到了男女双方的第一次认真。你们刚才为什么会如此郑重地看着对方？那是因为你们看到了以前的东西。珍惜往往来自于回忆，冲动往往来自于忘却。为什么男孩每次会冲动地去做出选择？那是因为你忘却了以前的东西，你忘却了以前跟他的点点滴滴。所以以后如果当你再一次要冲动要做出选择的时候，请你回忆。所以说接下来你们要做最慎重的选择。两位请回。来，请关门。看起来是一对年轻人糊涂的爱，其实在这段糊涂的爱背后，我们倒有很多值得反思的地方。各位，请你们拿起手里的表决器，你们觉得他们应该是继续往前走，你们就选择订婚；觉得他们应该分手，就选择分手。来，请选择。好。现场有52.78%的观众朋友觉得他们应该认真的继续往前走。年轻人自己的选择是什么呢？我们一起来数5个数，来，5、4、3、2、1，请开门。总是爱你爱不腻，不弃不离，不在意。一路多少风雨，就是爱你爱不腻，含在你手心。这就算有承诺了，想清楚了，两位，想清楚了。来，小话筒。谢谢你们哈，来，请回。瑶瑶，以前是我错了，我也想明白了，我以后肯定会好好对你，一心一意的，也不再瞎玩了。我爱你。感谢天津东尼特级钻戒为本节目嘉宾提供的牵手成功的钻戒啊，谢谢你们。同时要把金立E系列的智能手机送给你们。谢谢。祝开心好吗？好好珍惜哈，祝两位快乐，请回，谢谢。